好，那首先的话呢，请老师呢，您先登录一个这个 OneNote 的平台，因为我们今天的话，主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个翻转学习的一个平台哈。那么这个平台呢，它有免费跟付费的方案。那么原则上，我们免费方案应该就够大部分老师使用哈。那么您进到这个网页之后呢，您从上面这边有一个会员登录。好，会员登录，它有几种方法哈。那我们先从这个会员登录这边，您有从这个地方哈，还没注册账号这里，您可以选择呢用社群的方式哈，社群账号方式直接进来。那您只要有登录这个社群，那你只要同意授权，这样就可以。好，这是最简单的方式。那么再来呢，如果您想要用自己学校的信箱来做注册的话，也可以，但是它会寄一封认证信给您，所以您可能要去您的信箱去收信。好，那这样这是标准的注册方式。那么如果说，哎，我觉得这样也很麻烦，怎么办？还有另外一个更简单的，这个是跟其他平台比起来比较不一样的地方。您可以看到右上角有没有一个叫访客登录？哎，这里有一个叫访客登录哈。所以如果说您想要用更简单的，哎，我只是先来绕一圈，回去我有空，我觉得好用，我再注册也没有关系。你就从这里第一次使用呢，你就按这个地方。他会给你一个8位数的代码，您只要把这个代码记下来，下次就可以用相同的代码在这边打进去，那就可以继续您的什么学习。也就是说，他会帮您的学习记录起来，你只要是相同代码就可以。好，那这个呢是最单纯的，完全不用任何的什么注册的动作，只要按一下就有。好，你看我把它按一下，有没有就产生一个8位数的号码？好，您就把这个号码记下来。那万一，啊，比如说我现在按我了解的，那万一如果您刚刚没记下来怎么办？没有关系，您看一下右上角这里，右上角这边有没有？这里还是有，对不对？这里，好，就是后面这个，后面这个还是有哈，所以您还是可以从这边去找到。那建议您呢，如果是用访客的方式，因为它预设总是不知道您是哪一位，对不对？所以您可以到这个地方有一个编辑个人资讯。把这个地方改成您自己的姓跟名，好，当然你要做个简介，我更高兴哦。好，那你就要可以按储存，这样就好了。那么待会呢，我们今天所有的资料，虽然老师手上也有拿到讲义，对不对？但是那个只有一点点。好，那所以我们的资料呢，在这边，您到发现里面，上面这边有一个发现，有一个叫群组，好，这个群组就是类似我们班级的概念。好，班级的概念，所以您可以从这个地方呢按一下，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，有没有？就是我们的这里，就在这边，所以你应该知道，到处都会看到我的名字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应该知道我是哪位的嘛，对不对啊？好，所以您做点一下，记得从发现里面有个群组，好，进来之后按一下第一个，右上角这里会有一个加入。您只要按加入，就可以进到我们今天的研习的课程的内容。好，你把它按一下加入，它就进去了，这样就进来里面了。好，那我们的资料呢，通通都放在这个所谓的任务里面，任务里面哈，都放在这里面。那也有一些相关的资讯呢，我会把它分享在右手边。啊，有一些我们可能上课啦。会用到的这个，像我们后面还有一个阶段是心智图的部分，那我会把它放在这里。所以软体的部分，就算老师您今天没有带随身碟，不用担心这些资料研习过后，虽然我们明天不会看到你们，你们会来，但是呢，你回去之后还可以继续用。好，所以这个平台的话，我会继续留着。这样老师您大概了解怎么登录了吧？来，那我就把画面还给。